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妻子公司上市，庆功宴却没叫我。他拉着当年霸凌我的人，向众人介绍，可以叫他姐夫。他相信霸凌者的说辞，骂我爸是杀人犯，要我替我爸还债，还让我净身出户。我转身撤销了对他公司的投资。他知道后，拽着我的裤脚，哭得凄厉。你为什么隐瞒自己的身份？又为什么这样对我？我可陪了你10年。我将他踢开。你怀上他孩子的时候，怎么没想到我陪了你10年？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陈静美开庆功宴的消息是他助理告诉我的。我赶到时，现场已经没有空位。陈静美正笑着举杯，旁边坐着一个男人。他拉住那个男人的手，起身向所有人介绍，公司能够上市，多亏了周月。他拉到了美景集团的投资，是我们陈氏的大功臣，今后也将担任销售总监一职。让我们一起敬他一杯。周月，这个即使10年没见，我也永远忘不了的名字。再看那张脸，跟当年将我头按进厕所里的人重合，我顿时手脚发凉，难以置信眼前的一切。为什么过了这么多年，他依旧阴魂不散，还出现在我老婆身边，顶替了我的职位？不知情的员工看见他们交握的手，打趣道：陈总这是有情况了，我们是不是该叫他一声姐夫？助理连忙小声对那人说：别胡说，陈总老公是孟景舟，原先的销售总监。陈静美不悦地瞪了助理一眼，将周月的手握得更紧。可以叫他姐夫。顺便声明一下，我跟孟景舟没有关系，他已经被撤职了，以后不要再提起他。听到这句话，我顿时如坠冰窟。我最爱的人竟拉住我仇人的手，义正言辞地撇清与我的关系。那我这些年无微不至地照顾他，还暗地里以美景集团股东的身份给他投资，全都是笑话吗？看着陈静美跟周月浓情蜜意的姿态，眼前渐渐模糊，我强忍着把泪水憋了回去。这时助理注意到了我，正准备抬手招呼，我摆了摆手，转身离去。我想，我现在的姿态一定落寞至极，像条丧家之犬，却没料到陈静美会追出来。过马路时，一只手握住我的肩膀，用力地拽了回去。他语气强硬且不耐烦：你不要命了？没看见是红灯吗？我失魂落魄地点点头，现在知道了，你回去吧，刚才的事你都看见了。陈静美双手抱胸，分明比我矮20厘米，姿态却居高临下，正好也省得我解释。她将一份文件拍在我身上：这是离婚协议书，你净身出户，凭什么？我嗤笑一声，心痛之外觉得可笑又可悲。你出轨还要我净身出户，不带这么欺负人的吧？陈静美低头避开了我的视线，似乎也觉得自己挺过分。这时身后响起周月的声音：就凭他是上市公司总裁，静美要想在全行业封杀你，就像碾死一只蚂蚁般轻而易举。劝你别不识趣，签了离婚协议书，老实走人。他上前拍着我的脸，笑容嘲讽，一如当年，免得跟10年前一样被欺辱成人人嫌弃的可怜虫。我一把抓住他的小臂，随手一拧，他胳膊便脱臼了。不顾他的哀嚎，我声线阴厉：你觉得我还会像10年前那样任你欺凌吗？放开他！陈静美突然扬手，一巴掌扇在我脸上：他母亲被你爸害死了，你就该替你爸抵债。脸上火辣辣的，却不及胸腔里揪心的痛。我望着眼前愤怒的女人，声音颤抖：你为了他打我，我直到今天才知道，
10年前周月欺负你的原因。他看我的眼神像在看垃圾，亏我当初还自诩正义地站在你这边，你竟以弱者的身份骗了我这么多年，真令人作呕。他母亲的死跟我爸没有关系，这句话我说了无数遍，每次却都显得苍白又无力。如果真没关系，你爸又怎么可能畏罪自杀？况且周月还给我看了当时庭审的证据。陈静梅指着我的胸口，一字一顿地说：“孟景舟，你爸并不无辜。”周月扶着胳膊，父债子偿。你以为高三被欺负了1年就还清了吗？我告诉你，没那么容易。我要你这辈子都活在痛苦里，为我母亲赎罪。周月，别说了，我送你去医院。陈静美关切地扶住他，安抚着说：“想让他付出代价，我有千百种方法。”他回头看向我，眼中是陌生的冷意。离婚协议书你不愿意签，就法庭上见，我们来日方长。我看着陈静美扶着周月离去背影，仿佛看到了10年前她扶着受伤的我去往药店的画面。10年前，我爸是周月家的司机。某次我爸开车送他母亲回家时，发现刹车失灵了。我爸及时报警，却还是在十字路口时出了意外，车撞在了路边的树上。原本2人都安然无恙，周母却因为受到惊吓，导致腹中胎儿早产。生产过程中，周母因大出血死亡。他们质疑我爸开车前为什么不检查刹车。周家因此将周母的死都怪在了我爸头上。庭审时更是伪造出证据，说刹车是我爸蓄意毁坏的。我爸被判了刑，他不甘心，下半生都在牢狱里搓磨，也是为了自证。我爸夺走他身旁辩护律师的剪刀，当场了结自己，含冤而死。可这个行为被周家曲解成了畏罪自杀。周月更是打着父债子偿的幌子，带着跟班肆意霸凌我。因他家境殷实，同学都不敢得罪他。那时候，人人对我避之不及，陈静美却像个正义的女侠般从天而降。周月带人将我堵在小巷子里殴打时，陈静美在巷口大喊：“警察来了！”周月一行人离开后，陈静美才像做贼似的鬼鬼祟祟跑到我身边，小声说：“警察没来，我骗他们的，快起来，我扶你去药店。”他让我坐在路边，小跑着进药店买了一堆东西，然后在我身边坐下，亲手用碘伏擦拭我的伤口。我被疼得嘶了一声，他就对着我的伤口轻轻呼气，完事后又用纱布包扎起来，最后在纱布上涂鸦出可爱的小兔子。他画完，抬眸笑着鼓励我：“画一个小兔子陪着你，别整天愁眉苦脸了，生活是向前看的。孟景舟，你成绩这么好，未来一定光鲜灿烂，值得期待。”我曾以为他是我的救赎，却没想到他会在10年后的今天，我最爱他的时候，在我心上给我致命一击。就连他也不相信我了。我始终觉得当年的案件蹊跷，这些年从没放弃寻找当年真相。庭审时会安检，怎么会允许有人带剪刀进去？况且剪刀出现在庭审现场本就不合理。去年我才查到，当年我爸的辩护律师收到了一大笔钱，从此带着全家出国，销声匿迹。我找那个律师找了很久，刚有眉目时，周月出现了。很难说这只是巧合。想到这，我给秘书打去电话，找人查查周月近期的动向，以及他是怎么接近上陈静美的。再次见到他们2人是在美景集团，我不小心打翻了咖啡，叫秘书去帮忙拿拖把。在原地等待时，身后传来男人嘲讽的声音：“孟景舟，就你
也能在美景集团工作。我回头看见周越和陈静美并肩而立，双手紧紧握在一起。我转移视线，强迫自己不去在意这些，就见陈静美眼神复杂，工牌都没有，估计是来应聘的吧。周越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，那我可得好好跟徐总说说，你这种品行不端的人渣，公司可不能要。徐总，你所谓的拉到美景集团投资，就是通过徐总谈的。徐强是新入职的运营总监，我还没有见过他，不知道他是怎么把我的功劳算到自己头上的。周越变了脸色，商业机密可不是你这种小喽啰能接触到的，少打听，你还是好好想想该去哪里扫大街吧。毕竟我们在这行还算有点人脉，正好可以让你没有活路。我扯了扯嘴角，那你们可真是手眼通天。你不信，我告诉你，徐总跟我可是大学同学，以我们的关系，这一点要求他还是可以答应的。这时候秘书拿着拖把回来，他二话不说就把拖把塞进了我手里。他给我使了个眼神，好像在说，你打翻的咖啡自己拖。我乐个到反天罡啊，我只好认命，把咖啡污渍拖掉。这可给了周越嘲笑的理由，原来是在美景集团当保洁呀，穿得人模狗样，竟干着最下等的活。此话一出，路过的保洁瞪了他一眼。我将拖把甩到周越脸上，怎么没刷牙就出门了？我给你拖一拖，都是凭本事赚钱，哪来的三六九等？倒是你这种狗眼看人低的，干什么活都上等不了。他气急，指着我说，你最好现在给我跪下道歉，否则我让你连保洁的工作都保不住。我冷笑，我倒真想看看你怎么让我的工作保不住。一会儿见到了徐总，我自会跟他说。他眼珠子一转，转了话题，你还不知道吧？静美怀上了我的孩子，已经3个月了。我不可置信地看向陈静美，目眦欲裂。开庆功宴那天，你说你才知道我爸是杀人犯，那我倒想问问你，3个月前你就出轨了的原因是什么？他有些心虚地偏过头，酒后乱性而已。你明知道他是我这辈子最恨的人，你竟然跟他搞在了一起。我声线哽咽，陈静美，我自认为没做过对不起你的事。他神色有几分动容，我只是犯了每个男人都会犯的错误。周越打断他，静美，不是你的错，这种人渣怎么配拥有爱情？我深呼吸，整理好情绪，缓缓说，你我相互扶持10年，本想看在这份情谊上，不去追究你给我造成的伤害。既然你这么无情，我会收回对你残存的善意。他声音冷寒，同样的，我也不会再对你留有情面。陈静美，你可别后悔。他突然爆发，后悔？我最后悔的事就是嫁给了你这个杀人犯的儿子。我感到可笑，夫妻多年，他却始终对外人的话坚信不疑，强忍着心脏刺痛的感觉。我转头对秘书说，撤销对陈氏集团的投资，另外联系法务部，准备我跟陈静美的离婚官司，要求是让陈静美净身出户。周越笑出声，你一个保洁，还真把自己当根葱了，还撤销投资，还联系法务部，我看是要联系精神病院，赶紧把你接走吧。把谁送进精神病院呀？运营总监办公室方向走来一个满脸横肉的陌生面孔，想来就是新入职的徐强了，也是周越口中的徐总。正想跟秘书确认一下，发现他去放拖把了。见到徐强，周越一副狗腿子模样，急忙上前，双手握住徐强的手。徐总，陈氏集团能够上市，多亏了您代表美景集团的投资，
我和陈总是特地来感谢您的，顺便聊一聊接下来的合作。徐强眼中闪过一抹金光，好说好说，都是老同学嘛，只是我也不能白忙活不是，所以接下来的合作。周越瞬间会意，在众人看不见的角度，隐秘地往徐强口袋里塞了一张银行卡，小声说：“这是上次拉来投资的报酬，只要能谈下未来的合作，好处少不了您的。”徐强满意地点点头。我实在看不下去了，出口问道：“你就是新来的运营总监徐强？”他似乎对我直呼其名的称呼方式有些不满，皱眉问：“我是？你是谁？”他就是一个保洁，不用放在眼里。周越睨我一眼，转头对徐强抱怨：“但是徐总，贵公司招聘保洁的门槛也太低了，他爸爸可是杀人犯。而且他刚才还用拖把打我的脸，这种素质怎么能继续待在美景集团呢？”徐强上下打量我一眼，语气嘲讽：“原来就是个保洁啊，打扫个卫生都要西装革履，你穿成这样，我还以为是传说中那个神龙见首不见尾的总裁呢。”话音落下，他们二人爆发出畅快的笑声。周越更是笑得直不起腰。徐总您真幽默，他要是能当总裁，母猪都能上树了。他们二人笑得肆意，陈静美却有些面色凝重。她应该知道，我从不说大话。我从前承诺无微不至地照顾她，承诺能助她事业更上一层楼，我全都做到了。虽然明面上陈氏集团最高领导者是陈静美，但很多时候她的想法都过于理想化，过于天真。一直以来，我才是真正的掌舵人，所以她应该知道我有掌控一个集团的实力，也可能撤回投资，让她净身出户。只是她还不愿意相信罢了。她不顾情面地将我赶出公司，许是觉得没有我，他也能很好的将公司运营下去，真是跟从前一样天真可笑。我很期待他在吃人不吐骨头的商战里还能走多远。别笑了，早已放完拖把回来，在一旁看热闹不嫌事大的秘书终于发话：“徐强，就算你不认识孟总，总该知道我是他的贴身秘书吧？我这秘书虽然年轻，严肃起来气势还挺摄人的。”徐强收敛笑意：“顾秘书我自然是认识的，最终面试还是您给我面的。别提这个。”秘书咬着牙说，显得我当时识人不清，很蠢。徐强有些尴尬：“顾秘书今天怎么有空视察保洁的工作呀？”顾秘书无语了：“都说了是贴身秘书，当然是孟总在哪我就在哪了。”蠢货！徐强沉思半晌，终于回神，顿时慌乱地对上我的视线：“您是孟总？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是孟总呢？他是被陈氏集团刚赶出来的垃圾货色。”周越义愤填膺。徐强推了周越一把，愤怒地说：“你可别再害我了。”许是看出来我跟周越不对付，徐强连忙解释：“孟总投资陈氏集团的事不是我促成的，只是当时同学聚会，周越说要拉美景集团的投资，而我正好刚入职美景集团，一高兴就喝多了，也是为了装逼才说投资的事包在我身上。没想到第二天集团就真的投资了陈氏。周越以为是我的功劳，我鬼迷心窍，才一直没有否认。我自嘲地笑了笑：“我当然知道投资陈氏集团的不是你，因为鬼迷心窍的人是我，是我主张投资的陈氏集团。”此话一出，陈静美登时瞪大了双眼，嘴巴嗫嚅着说：“是你，是我为了你而投资的陈氏。”我收回目光，不过你向来不愿意承认自己是靠我走到了今天，也不乐意接受我对你的帮助，
所以我就不强人所难了。顿了顿，我朗声宣布，美景集团对陈氏的投资正式取消。不，凭什么你说取消就取消？你只是一个杀人犯的儿子，你怎么可能是上市公司总裁？你在骗我们，你一定是在骗我们！周越发疯般朝我扑过来，却被秘书一脚踹倒在地。我忍你很久了，一进来就一直叭叭乱叫，孟总不敢碰你，我可打了狂犬疫苗，你以为我会怕你？说完，他拨通电话，保安，过来把这对狗男女给我插出去，然后在公司门口贴上他们的肖像，就写此对狗男女禁止入内。转头他又对徐强说，你被解雇了。徐强不服，你凭什么做主解雇我？顾秘书的意思就是我的意思，我从小到大都嘴笨，当初招他时就是觉得他完全能当我的嘴替，事实证明果真如此。他们三人齐齐被顾秘书赶出公司，这个秘书真是越来越称心了。被插出去前，陈静美泪眼汪汪地看着我，仿佛被我伤得多么痛心似的。顾秘将她的视线挡住，现在知道眼白莲花了。你这外事羞辱孟总的时候，你怎么不知道拦一拦？陈静美声嘶力竭，你懂什么？我哭的是他从前那么心疼我，现在竟然无情到要打压我的公司，还让我净身出户，一无所有。可笑！你有什么好难过的？你之前不也是这样对孟总的吗？怎么你这样对他就可以，他这样对你就不行？看不出来呀，你还是个双标狗。还有一点，你别诬陷我们啊，我们只是撤回投资，又没说过要打压你们，别给我们泼脏水。陈静美充耳不闻，只顾着大喊我的名字，孟景舟，你真就这么无情？我们这10年的感情就落得个两败俱伤的下场吗？孟景舟，孟景，直至他被拉出去，声音才渐渐消失。我总算松了口气，看他这副模样，我不动容是假的，毕竟是我相伴了10年的爱人，怎么会轻易的放下？只是他触碰到了我的底线，既然要断干净，就不能心软。我吩咐秘书收集陈静美出轨的证据，这是一件很轻易的事情，毕竟周越已经登堂入室，住进了我跟陈静美的婚房里。我看着那些视频和照片，只觉得胃里翻江倒海的恶心。周越穿着陈静美买给我的睡衣，与陈静美躺在我们曾经躺过的床上，酣战至深夜，然后相拥而眠。我不明白，一个人怎么能变心的这么快？短短3个月，周越就完全取代了我在陈静美心中的位置。直到秘书告诉我，他们早在去年就开始接触了。去年正是我得知辩护律师卷款潜逃的时候，我愈发觉得可疑。难道那个辩护律师收的是周越的钱？可周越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总不能只是为了陷害我爸爸，还是只是为了让我失去我最珍贵的东西？他接近我妻子，是为了让我不去探查当年的真相吗？我将这个疑问带上了法庭。我们打离婚官司那天，周越是陪陈静美一起来的。越过他身边时，我低声对他说，我已经联系上当年给我爸辩护的那个律师了，他正在回国的路上。我没错过周越面上一闪而过的慌乱、旋即，他一副毫不在意的模样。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还是把注意力放在离婚诉讼上吧，毕竟你很快就要输了。我心里确信，当年我爸自杀跟他一定脱不了关系，因为我看见他的手紧紧握成拳，好像很紧张的样子。但真相得等那位律师回国才能知道了。周越信誓旦旦说我会输的时候，我本还奇怪他怎么这么自信，没想到陈静美拿出的杀手锏是诬陷我出轨。
我看见证据的那刻都气笑了。他竟跟周月学会了这种肮脏手段。他自知他出轨已经证据确凿，就说我比他出轨的时间更早，说顾秘书是我包养的小三，还说早在2年前我们就已经在办公室里苟且，还带来了人证。那人说，顾秘书入职那天，我亲耳听见他们在办公室发出不堪入耳的声音。此后，孟总部经常来公司，但每次来，顾秘书都很高兴。然后他们俩一起进入总裁办公室，还关上门，不许别人打扰。一在办公室里待着，就是好几个小时，期间更是欢声笑语不断。我见过这个人，他确实是老员工，但之前被抓到过偷喝同事放在冰箱的酸奶，还闹到了我这里。我叫他赔给人家1箱，事情就不了了之。想来这人是个爱占小便宜的，估计收了周月的钱来做伪证。我随口抓到了他话中漏洞，没记错的话，你的工位离总裁办公室很远吧？甚至都不在同一层，你是怎么听见的？还每次都欢声笑语不断。如果是你上班时间擅离职守，公司会追责。还有，他贿赂你的那点钱还不够你几个月工资吧？你就没想过是工作重要，还是这点蝇头小利重要？证人顿时慌了，口齿不清。我，周月立刻在台下大喊：法官！孟景舟威胁证人，法官敲击法锤，肃静，证词有漏洞，不能作为证据。陈静美义正言辞，我们还有证据，这是顾秘书社交账号发布内容的截图，就看见截图上写着入职偶像的公司了，以后就是他的贴身秘书了。好高兴，偶像来公司的频率好低，一点都不努力工作，有点幻灭。原来他是在帮他老婆的公司，竟然是宠妻狂魔，不愧是我偶像。偶像被绿了，美强惨就是他吧，希望他坚强。他老婆竟然带着外室来羞辱他，好一对狗男女，我得好好为偶像出气。我眼神扫向顾秘书，只见他脸色涨红的低着头。好吗？还真是他发的。陈静美方补充道，而且经我们调查，顾秘书其实是顾氏集团千金顾瑾，她一个大小姐不享受锦衣玉食的生活，跑来当孟景舟的秘书，不是有私情还能是什么？我更震惊了，她竟然是顾家千金，那个市值100亿的顾家。我掐了自己一下，确保自己不是在做梦。顾瑾连忙解释，我是把孟总当作偶像没错，但我们只是上下级的关系。其实我是孟总大学学妹，学校里一直流传着他的传说。他在大学期间就凭借写代码赚到了自己的第1桶金。我也想成为他这么厉害的人，所以把他视为我的偶像。截图上的内容跟追星少女说的话没什么区别，也从没说过想要插足你们的婚姻。难道那些追星少女也是跟自己的偶像有私情吗？满堂皆静，那个意气风发为我辩驳的女孩好像在发光。最终庭审结果是陈静美败诉，被迫净身出户，走出法院。我问顾瑾，陈静美和周月来公司那天，你一直等到最后才跟他们说出我的身份，就是给我出气的方式。他一脸心虚，小说里不都是这样吗？一定要反派对主角极尽羞辱，主角身份公布的那一刻，才能让反派更加悔恨，更加害怕，更加打脸。上班时间看小说，扣工资。我毫不留情道。他愤愤不平，你之前经常不来公司，我又没事干，看看小说怎么了？我翘起唇角，好啊，我本来只是想诈你，没想到你真上班看小说。顾家大小姐纡尊降贵给我打工，说
你是不是来窃听商业机密的？”他顿时炸了。我没有，我顾家百亿资产，需要窃取你的商业机密？我捂住胸口，好扎心。这时身后突然有人叫我孟景舟，这声音我再熟悉不过了，是陈静美。我不想再跟她多纠缠，加快了脚步。没想到她跌跌撞撞追上来，最终摔倒在我身上。我强忍着扶她的想法，迈步欲走，结果她拽住我的裤脚，哭得凄厉。你为什么隐瞒自己的身份？又为什么这样对我？我可陪了你10年。我将她踢开。你怀上他孩子的时候，怎么没想到我陪了你10年？况且美景集团是我妈留给我的遗产，你又要抢，不愿接受我的帮助，也不愿承认自己不如我。告诉你干什么？难道你就能保证你跟这个女人清清白白吗？陈静美声嘶力竭，她看你的眼神我太清楚了，她就是喜欢你。我目光冷然。陈静美，我可以很肯定地告诉你，我对你问心无愧。她竟然到现在还觉得自己一点错都没有。美景集团的股份是我妈留给我的遗产。当年我妈外出创业，跟我爸虽然相爱，却因为异地多年产生分歧，最终离婚。直到听到我爸畏罪自杀的传言，她才匆匆赶回来。那天他哭得天崩地裂，他也是除我之外唯一相信我爸是无辜的人。大哭过后，他又投身于事业当中，像机器一般，比从前更加拼命。只有我知道，我爸过世后，他终日郁郁寡欢，再也没了笑脸，加上经年累月的操劳，他的身体早已吃不消。他将一手打拼下的产业交给我时，更名为美景集团，取自我和陈静美的名字。他说，静美是个好孩子，当初所有人都欺负你的时候，只有她站在你身边，你可千万别辜负她，像我跟你爸一样，留下终身的遗憾。现在想来，何其讽刺！那时站在我身边，跟我对抗全世界的女孩，竟怀了当年霸凌我之人的孩子，还将错误都归咎在了我身上。我已经失望透顶，不顾他的哭闹，转身离开，顺便吩咐顾瑾，即日起，美景集团更名为景舟集团。啊！顾瑾怔愣片刻，随即双眼放光，欣喜道：“真的吗？我不明白，改个公司名。”顾瑾在高兴什么？直到我看见公司的名字变成了锦州集团，我给顾瑾发去消息，我说的是景舟集团，怎么成锦州了？顾瑾，啊，抱歉，但是谁叫你说话不分前后鼻音的？也不完全是我的错。我笑，你的意思是怪我？顾瑾，我哪敢，我这就改。我想了想，阻拦道：算了，锦州就锦州吧。我不在的时候，你也为公司出了不少力。之后你就不用当我的秘书了。顾瑾急了，什么意思？就因为我搞错了公司的名字，就要开除我？我说，给你升职啊，你当秘书屈才了。我不，我就要当秘书。陈静美说的没错，我喜欢你，现在你单身，我可以追你了，所以要一直待在你身边。顾瑾突如其来的表白打得我措手不及。我提醒顾瑾，我比你大6岁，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？他回，男大3抱金砖，意味着我们能抱2块金砖。我说，意味着我上大学的时候，你还在上小学。他沉默了很久才回复，我靠，别这样。我补充，我不是禽兽。这番谈话结束后，我们很久都没再联系过。我执意把顾瑾调走了，任职总经理。他也如我所料，做得很好，雷厉风行，像个职场精英，只是不再像从前一样充满年轻人的朝气了。在甲方及竞争对手的刁难下，他磕磕绊绊，
却成长迅速。他可能正在经历成长的阵痛，我不知道这对他来说到底是好是坏。但顾家只有他一个女儿，他日后肯定是要接手顾家产业的。现在当经理的这些历练，能让他以后不至于那么手足无措。没想到的是，顾瑾着手经理职务之余，还在关注着我爸当年的案件。辩护律师回国那天，被周越的人带走了。顾瑾赶到时，律师正命悬一线，险些被周越的人杀人灭口。顾瑾就下了他，带到我面前。彼时我刚跟周家长女谈完合作，并且知道了一个惊天动地的消息。我问他：你不知道我跟周越新仇旧恨数不胜数吗？而且你家还指控我爸是你的杀母仇人，怎么还愿意跟我合作？他笑容不屑：周越，他不过是个养子，周家的产业怎么能交给一个外人？而且当年的案件没有那么简单。不过你应该快查到真相了吧？他扔下这一记重磅炸弹，就拿着合同走了，徒留我在原地想出无数猜测，恨不得立马见到当年的律师，了解真相。然后顾瑾就带着那位律师推门而入了。律师好像还沉浸在险些丧命的恐惧里，眼神怔怔地盯着地面，嘴唇不住地发抖。顾瑾安慰似的拍拍他的肩：王律师，周越都这样对你了，你难道还想替他保守秘密吗？告诉我们真相吧，现在能救你的只有我们。王律师发疯般拿出手机：不，我不能说，我要报警，警察会制裁他的。顾瑾握住他的手腕，制止他：你还看不出来吗？周家只手遮天，要是报警有用，当年孟总的父亲也不会含冤而死了。你难道想重蹈覆辙吗？王律师突然坐倒在地，嚎啕大哭起来：我不想跟他同流合污的。当年我女儿缺手术费，是他要我帮忙陷害，就给我一大笔钱。我上前握住他的肩，情绪控制不住的激动。当年那辆车的刹车到底有没有被动过手脚？难道刹车故障只是意外，视频是伪造的，还是动手脚的另有其人？是我。他愧疚地看向我：我跟你父亲身形相似，我穿了你父亲的衣服，戴上帽子，几乎跟你父亲一样。他目光暗了暗，补充道：而这场车祸的主导者就是周越，他当时的目的只是想让他母亲流产，因为他偷听到自己养父母的谈话。我找人鉴定过了，肚子里怀的是个男孩。周越毕竟只是收养来的，以后公司还是得交给我们的亲生孩子。周越跟我说：你穿上这套衣服，就算他们发现刹车被动过手脚，也只会以为是司机干的，与你我没有任何关系。周越以为那个孩子没了，他就是周家公司的唯一继承人，没想到一尸两命。不知道那时的周越是否会预料到，多年后他姐姐却凭一己之力夺得公司话语权，他什么也得不到，真是机关算尽，又一事无成。那庭审现场，你为什么会带着剪刀进去？我又问。这也是周越带进来的。他连忙辩解：他让我告诉你父亲，你这一蹲就是半辈子，等出来了早就跟时代脱节，而且坐牢会留下案底，影响孩子考公，还不如死了，既能自证清白，又不会影响孩子的前程。所以我爸听了你们的教唆，就当场自杀了。我声音颤抖，抑制不住想杀了他们二人的冲动，但我忍住了。我不能成为跟他们一样的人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他不断重复着，不断给我磕头。忽然又跟想起来什么似的。还有你，去年周越让我帮他从国外买了慢性毒药，似乎是想通过你老婆慢慢毒死你，
原来是这样，原来这就是他接近陈静美的目的，一切都说得通了。他知道我接近真相的那刻就坐不住了，立马开始接触陈静美，妄图让我神不知鬼不觉地死掉，就再也没人去找寻当年的真相，他也就高枕无忧了。只是他既然这么心狠手辣，当初为什么不直接将王律师杀人灭口呢？还等到了现在，我总觉得其间王律师还隐瞒了什么。我们将王律师扭送警局，周越也被逮捕。王律师对自己当年罪行供认不讳，并将周越的罪行也全盘托出。他们见面后，我才知道王律师隐瞒了什么。王律师一看见周越，情绪竟暴戾又悲痛。我没想到当年纵容你违法，导致你长歪成这个样子，竟不知悔改，还想杀了你的亲生父亲。我当年真是大错特错了，现在我们都该进去悔过。怪不得他会帮助周越做这些丧尽天良的事，怪不得周越宁愿留下这么大的隐患，都不杀了他。原来周越是王律师的亲生儿子。周越双手被铐住，却还挣扎着咆哮：我什么时候想杀你了？我要杀你早在10年前就动手了，你还不承认？你这个不孝子，你这个老东西，我看你是昏了头了。在他们无休止的谩骂中，我一脸疑虑地看向顾瑾，只见他心虚地摸了摸鼻子。我立刻明白了，把他拎到无人的角落。你胆子真大，你敢冒充周越绑架王律师？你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？顾瑾眼神四处乱瞟，我一眼不发地盯着他，盯到他全身发毛。他终于认命般低下头：是，王律师下飞机后带走他的人是我安排的。我要让他以为周越想杀人灭口，让他将我们当作他唯一的救命稻草。那么他的选择就只有2个：告诉我们真相，或者被周越杀死。还有什么？周家只手遮天。他是在国外待久了，不知道现在国内法律这么完善，我都是吓唬他的。而且周家都不管周越了，他现在就是条丧家之犬。说完，他嘿嘿一笑：我聪明吧？放心，我做得很隐蔽的。我对他露出一个假笑，然后拉着顾瑾去坦白。原本这种情节还挺严重的，但考虑到是为了破案，而且主动认错，态度良好，最终我们被批评教育到天黑了才被允许离开。但在离开之前，我还有话想问周越。审讯室里，我盯着周越破败的眼睛，问道：为什么要将罪名安到我爸身上？他勾起一个恶劣的笑容：因为想将你拉入泥沼。你只是一个司机的儿子，可你长相好，成绩好，就连我喜欢的女孩眼里都只有你。我不想让一个司机的儿子比我更耀眼夺目，就这么简单。好在我成功了，你确实变成了我期盼的那样，成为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。那1年应该给你留下不小的阴影吧？是不是这些年的噩梦里都是那些场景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你爸就是因你而死，你们都该死！他畅快的大笑，就好像自己是赢家一般。我深切地感受到，只有诬陷你的人才知道你有多无辜。他想看到的就是被诬陷者崩溃落魄，然后陷进泥沼，再也站不起来。直到现在，他还想通过这种方式激怒我，让我对他动手。可我不会让他如意。满盘皆输的人是他。我漫不经心地起身，觉得跟他这种人谈话只是浪费时间，索然无味极了。你只能看到别人的闪光点，然后去嫉妒，去破坏，而不去让自己变得更好。周越，你注定一事无成，是个废物。撂下这句话，我潇洒离开，独留他在里面破防。出来后，雪花簌簌从夜空落下，
冷空气刺鼻，有点发酸。我想起我妈临终前紧紧攥着我的手，交代我一定要让你爸沉冤昭雪。今天我终于实现了他的遗愿，在顾瑾的帮助下，顾瑾，谢谢你。我低头看向他，发现他被冻得发抖，牙齿打颤。他随手抹去我眼角的泪花，拉着我往前走。大哥，别触景伤怀了，再不走我要被冻成狗了。他拦了一辆出租车，我们一起坐进后座，然后对司机说：“师傅，去人民医院干什么去？”我问。顾瑾提醒道：“那老登不是说陈静美给你下毒了吗？检查一下。”不用去了，我没有给你下毒。我就算再怎么混蛋，也不会害自己的枕边人。说出这句话的是迟迟没有动作的司机。陈静美，你怎么出来开出租车了？顾瑾惊讶。陈静美通过后视镜，目光看着我。公司倒闭了，所以我即使刚刚流产，也得出来赚钱还债。你说这种话，是想让景州哥哥心疼吗？顾瑾拉着我下车，然后对陈静美做了个鬼脸。如你所愿，现在景州哥哥是我的了，他不会心疼你，也不会相信你。我们就要去医院检查，但不能坐你的车，谁知道你会不会带我们跳河？说完，顾瑾挽着我的胳膊，大步走开，故意用撒娇语气扬声说：“景州哥哥，我们走。”我觉得好笑。你这是在干什么？他小嘴撅得老高，难道你还对他念念不忘吗？我斩钉截铁：怎么可能？那就得让他死心。他刚才故意卖惨装可怜，就是想让你帮他。你不会看不出来吧？确实没看出来。我如实回答。眼见顾瑾变了脸色，我连忙补救，但我也没打算帮他，还算清醒。顾瑾满意的轻哼一声，这才是我喜欢的人该有的样子。他久久注视着我，笑容绽放，眼睛弯成月牙，像冬日里窜上夜空的一朵烟花，在我心底怦然炸开。听到这句话，我顿时如坠冰窟。我最爱的人竟拉住我仇人的手，义正言辞地撇清与我的关系。玩他心跳好快，呼吸逐渐急促，我连忙避开他的目光，慌不择路地拉住他的手腕往反方向走。快去医院！我好像心悸了，吓得顾瑾给我安排了一套全身检查，结果什么也没检查出来，只说血糖有点高。顾瑾把我心悸的场景讲给医生听，医生一脸无语地瞪我一眼：你们是故意在单身狗面前秀恩爱吗？在喜欢的人面前，心跳加快是正常现象，这叫心动。一把年纪装什么纯情少男？我更加无地自容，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顾瑾却格外雀跃：孟景舟，你喜欢我，你为什么不承认？你真怂！我看着他拉着我蹦蹦跳跳的样子，像只小兔子，发现被自己的话打脸了。我叹口气，喃喃自语：算了，禽兽就禽兽吧。他没听清。你说什么？我掐了一下他的脸，认命般坦白：我喜欢你啊。他目光熠熠，追问：什么时候喜欢上的？我仔细想想，不知道，可能是知道你为了我套路王律师的时候，也可能是被你的笑容晃到眼睛的时候，又或者是你直率地表达对我的喜欢的时候。总之，被你这样可爱的女孩穷追猛打，很难有人不心动吧？他高兴地吧唧一口亲在我的脸颊上。完了，又心悸了。这时，医生终于忍无可忍，咬着牙怒吼：你们俩给我圆润地滚出去亲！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